回阳台。快！回阳台，都回阳台去。跟他上去。不是，没让你下来。贝塔，你也是，快！你们俩现在都要回阳台。你俩是这样的意思，不是来的意思吗？回阳台去啊，贝塔。回阳台。快！吃饭不能下来。回阳台。阿尔法，你都带坏贝塔了，听我一点。文件。你说不是上阳台。哪哪？哪里？阿尔法，回阳台。你说不是之前都不说了，我们吃饭是一个人。回阳台。阿尔法，你这差点多了。这个转体感。要你这样，我一学你这样，咔一下就反应很大。闷死了！说啥？说啥？我过来跟你讲。别跟我讲。回阳台去。干什么？回阳台。是明代人，干了不对事儿。哪里狗？我是明代人，这种不对事儿。不知道是一回事儿，做不做是另一回事。这就是我阿尔法的行事作为。坐下。坐下。你回阳台坐着，我给你个吃的。回阳台。我给你拿过来。坐好。慢点，不要咬到我，慢。背，回，禀郡主，峨眉周芷若带到。周芷若，不错，不错。你要干什么？年纪轻轻，已经是峨眉派的极门高第，真是让人羡慕啊！听说你是灭绝师太的得意弟子，深得他见招绝学，是不是？我们这里有个规矩，只要你能够打赢他们3个，就可以平平安安的出门，绝不为难你。唉，尊师何以这般崖岸自高，不肯跟我们切磋学习呢？家师是宁死不屈。堂堂峨眉派掌门，岂肯在你们手下苟且求生？再说，师父是瞧不起卑鄙阴毒的小人，才不屑跟你们动招。那周姑娘你呢？我小小女子能有什么主张？师父怎么说，我就怎么做。
周芷若生得花容月貌，这么骄傲啊！好，你不比剑，我不动你指头。我要把你的俏脸蛋儿变成一个马蜂窝，不用什么精妙的绝招，随便划2、3下就变成丑八怪了。怕不怕？不在乎啊。好，我动手了。啊！不要！你还是怕嘛？你不要毁了我的脸，我情愿你杀了我，杀了我吧！哎呀，我不杀人的，我只不过要在你的脸上多划几刀而已。别动，二八。小演员，哎，贝塔，你干嘛？起。哎，你也坐这儿。贝塔，你坐下，坐下。慢点，坐下。坐。坐下，二八，坐。哎，我发现很好看的那个。别动，贝塔，你坐下，你挡住人家阿尔法的镜头了。你个大黑脸，慢点。我抬头。干嘛呢你啊？好了，该出演了，该演出了。就这样子，你们俩说话来了，你们俩开始说话了，谁跟谁说呀？你坐这么高干嘛？你坐这么高，他没法给你耳语。你们俩，请你们俩敬业一点点儿。阿尔法，你坐这别动。你俩都给我整笑场了，我的天！贝塔，我这走一下来。那干起来了。你们现在坚持一下，坚持10秒，然后你们就吃10秒，我数10下。你知道10秒很长吗？哎，面包，坚持一下5秒行不行？贝塔，看不到剑呢。你的倚天剑怎么名字不在了？哎，你的倚天剑要掉了呢。来这儿，贝塔，拔出你的剑啊，拿手上。贝塔，你的戏已经完了啊，你先坐边上，你快休息吧，你刚才那么累。倚天剑来了，你坐下。呀，杀了我吧！贝塔，我勒个去，贝塔！原来拍人出的这么困难呢？怎么控制的？这边。Oh shit！ 好的，你坐这儿。哦，对，你的脚已经放在盘子里了，不行。我对啊，来我对。好，我给你放这里面。
这盘多余了。你太不受控制了啊！你看你像什么啊？做，哎，放弃了，干嘛？真的没有了？你的已经吃完了，你的吃完了没有了？现在该你大哥了啊！这儿，好，坐下，坐下。不行啊，贝塔你要坐下呀，你站在桌子上怎么吃？你看人家阿尔法，贝塔，小贝塔，来往后退，啊，坐这儿，阿尔法坐过来，贝塔不行，贝塔，好贝塔，行贝塔就在这儿，谁先吃？别动，不行，阿尔法先吃，就坐这儿，坐这儿啊。这是贝塔的，这是阿尔法的，贝塔不能抢。
贝塔，贝塔你不能动了啊！贝塔再不能抢了啊！不许抢，这是阿尔法的，阿尔法吃。这个也是阿尔法的，刚才你抢过了啊，不许抢，阿尔法。啊，这个是贝塔的，阿尔法不能抢，贝塔慢点，不能咬到我，慢点。阿尔法的，阿尔法的，贝塔干嘛呢？贝塔一边去，阿尔法的。贝塔，你这样子我告诉你啊，下次不给你吃了，你坐下，坐好了。对，阿尔法的，这个是贝塔的。好了，完事了，解散，解散了。哎呀，走了，你走不走？我走了。I really gotta hold on. Ain't alone. Don't you know? You来上个楼梯来。阿尔法，过来，快，你小弟不会上楼梯。这儿，这儿，贝塔。走。阿尔法都上去了，你大哥都上去了，你这不走？阿尔法，上。那边，贝塔，你看啊，看，这样子，走一步，对不对？不用怕，再走一步，对不对？来走。啊，过来接你小弟，回来。去接你小弟，去接他。阿尔法，你别跑那么快行不行？快！来干嘛呀？不容易啊。
走向光明了。哦shit！徘徊着的，在路上的，你要走吗 ？Via Via， 易碎的，骄傲着，那也曾是我的模样。沸腾着的，不安着的，你要去哪 ？Via Via， 谜样的，沉着的，故事你真的在听吗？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，转眼都飘散如烟。我曾经失落、失望、失掉所有方向，直到看见平凡才是唯一的答案。但你仍然还在幻想你的明天 ，Via Via， 它会好吗？还是更冷？对我而言是另一天。